白天林子里的瘴气少，趁着白天多赶路，尽量早些回城。华年说完，众人便准备出发了。这林中一般都有山神，等会儿瞧见便去祭拜一番吧。来了一趟，总要送些香火。此刻是正午时分，大片大片的阳光倾洒下来，直接被树林挡住。即便是正午，这林子里也是雾沉沉，黑漆漆的。什么东西这么臭？好似什么东西放的屁一般。刚刚有一股黄烟升起，倒像是什么东西放了个屁，太臭了。众人正微眯着眼睛四处扇风，便见不远处的半人高的草丛里站着几只黄鼠狼。此刻林子里静得骇人，几乎能听到吞口水的声音。你看我像个人还是像个神？一双眼睛紧紧地看着华年。华年如今是个凡人，那黄鼠狼也是厉害，竟是挑着软柿子欺负。南林弟子心头发寒，此刻懊恼不已。当时那小二问的时候该怎么回答来着，他们竟是没有听。华年绷着脸沉默不语。你看我像个人还是像个神？你想成什么呀？那黄鼠狼却是眼神极其毒辣地看了他一眼，那弟子顿时缩回了脑袋。这眼神也不该成神啊。你看我像个人还是像个神？他双眼紧紧盯着华年，大概是感觉到了他如今气息是凡人，而耀月又被护在中间，便只能作罢。我看你像个棒槌。清欢此话一出，那黄鼠狼周身的气息都冷了几分。你只一句话，那黄鼠狼便卡在了喉咙，唇红齿白，面若桃李，双眼不悲不喜，头上扎着两个发髻。这不就是祖师爷每日三炷香祭拜的女子吗？叶无难那身皮是不是不打算要了？什么时候黄鼠狼一族竟是靠着威逼旁人而得到了？秦欢眼底有几分莫名的情绪翻涌。那几只黄鼠狼哪里还敢勾肩搭背，顿时前肢作揖，后肢跪地，趴在地上求饶。谢无难连老祖宗名字都知道，果然是每日被祭拜的那位。老祖宗可说过了，见到了那一位有多卑微就多卑微，有多不要脸就多不要脸，绝对不能惹那位不开心。你这一问，凡人都会背你的因果。你浑身血腥气，做人做神你心里没点数？滚回去好好修行吧。还做人做神，做不完一千件善事就永远别想圆满。秦欢手一摆，那黄鼠狼顿时灰溜溜地跑了。人也没成，神也没成，还挨了一顿骂，那他成了什么呀？如果回答人便是人，但黄鼠狼报复心重，极有可能那人也会死。回答成神，若是修为深厚，一心向善，成神也就罢了，但若是心思不正的精怪得了这一句，那天道的一切惩罚也会落到人身上。若是没回他，将他骂了一顿，便会一身修为尽废，